漫威电影到底有多血？细节一，在钢铁侠1里，托尼被炸弹袭击后被伊森博士所救。等托尼醒来后，伊森对他说：“我们见过面，你知道吗？”而托尼完全不记得有这回事。但是在铁人3的回忆片段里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他们确实在一次科技大会上见过面。细节2，在蜘蛛侠1里，绿魔的南瓜炸弹可以将普通人直接炸成一堆白骨，然而它面对蜘蛛侠或者注射过强化血清的人来说，只能让他们受点皮肉伤而已。这一设定在蜘蛛侠3里也得到了沿用。打了血清的哈里被炸后只是面部受伤，而被毒液附身的埃迪却被炸成了灰。细节3，在蜘蛛侠英雄无归里，奇异博士也学会了古一的那一招，一掌就将小蜘蛛的灵魂给打了出来。但即使小蜘蛛已经灵魂出窍，但他的肉体还是能躲避奇异博士的爪子。彼得一机灵也太强了。此时我们可以看到小蜘蛛灵魂周围出现的波纹，这就是具象化之后的蜘蛛感应。细节4，在银河护卫队2的彩蛋中，斯坦李老爷子化身星际宇航员，向宇宙观察者们讲述他曾在地球送快递的往事。这一彩蛋对应了之前的彩蛋。在美队3的结尾，斯坦李老爷子